亚利桑那州智利的首座先进晶圆代工厂，厂区规模浩大，还有正在新建中的晶圆厂。今年4月开始采用先进4奈米制程技术进行试产，目前以每天500片的速度，已经连续4周良率都超过90%，和当初南科 18A 试产时只有2到3个百分点差距，试产数据成为新指标。我们看到这个自从地缘政治的这个压力兴起之后，其实大家开始分散布局，那只不过分散布局需要一些时间，那陆陆续续看到日本、美国然后德国这边建厂，我们看到就是说多地的布局这个趋势呢是开始成型的。台积电在亚利桑那设厂计划投资650亿美元建造3座晶圆厂，第一座先进制程12寸晶圆厂历经4年，预计在明年上半年就能量产，给足 Intel 和三星压力，让半导体产业航向大航海时代。在美国他自己本身有 Intel 3以及接下来的更先进的制程，但是目前他看他的这个发展的状况还没有台积电这么样子的成熟，然后量产的这个能力或者是他量产的这个规模其实也没有像台积电这么的大，所以其实在这个阶段来看，当这个美国厂真的开始运作的时候，其实对美国本土的这个半导体制造来讲，它其实是一个新的开始。原本受到终端消费市场疲弱影响，半导体晶片产量减缓，但从 OpenAI 带起热潮， AI 晶片需求提升，台积电先进制程产能利用率快速回温。AI 是这波半导体晶片的主要推手，我们台湾呢也是半导体晶片重要的核心之一，像是辉达在台湾已经设立了第一座的 AI 创新研发中心，也会继续深耕台湾的 AI 市场，而现在工研院也再次推动 AI 和机器人的技术应用，要让台湾的供应链更加强化。 AI 浪潮台湾没有缺席，获颁工研院院士的黄仁勋再次强调，台湾的半导体晶片电脑制造业都在全球占有一席之地。 Taiwan is the home of NVIDIA's cherished partners. Everything NVIDIA makes begins in Taiwan. NVIDIA has a long history and deep friendship with Taiwan. My first trip back in 1995 to visit Morris Chang and TSMC.Change the trajectory of NVIDIA. 台湾不止台积电，还有华硕、技嘉、广达、鸿海、伟创，打造完整供应链生态系统。但越来越受地缘政治影响，同样的供应链模式也要渐渐移出海外。根据美国晶片与科学法，提供台积电66亿美元资金补助，也提供最多50亿美元的贷款。而台积电将设立第三座晶圆厂，投资总额从原本的400亿美元扩大到650亿美元。不过，反观 Intel 获得200亿美元补助，却延缓了建厂时程。前就是我希望透过政策的补助跟诱因，让他把这一些分散在海外不同地点的活动慢慢收拢回到都到美国来，那都到美国来的时候，我自然在本土里面就可以形成一个比较完整的供应链，就像台湾一样。美国如果把这样的一个想法落实的时候，他当然也会希望说我给你多一点的经费。台积电美国厂预计明年开始量产，未来月产能有机会达到30000片，第二厂切入3奈米或是2奈米，规划月产能2.5万片，预定2026年合计2厂月产能能达到60000片，第三厂将采用2奈米或是更先进制程，预定在2030年前完成。他希望在地缘政治风险下面，美国的利益能够获得最大保证嘛，所以他才会要求说，像台积电，你要过去设厂，那他其实也跟韩国人说，你也要来设厂，所以台湾在生产晶片上面有优势，韩国生产记忆体，我们也有优势，所以他其实是希望说，不希望因为这些风险去影响到他在整个半导体上面的一个竞争的能量。台积电在美国从建厂开始，人力、文化、水土不服，到缴出优异的市场成绩，也为美国晶片制造的布局贡献一大步。 TVB 新闻于欣和刘俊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